如果你在登山的时候巧遇一只狗狗，你是否会采取救援的决定呢？大家好，我是狗哥。在前些日子里，墨西哥有一群登山客，他们在火山顶登山时意外发现了一只流浪狗。这只狗狗看似迷路，它无助地跟随他们走了一段距离。于是有人于心不忍，拿东西喂狗狗，这才发现狗狗非常的亲人友善，想必曾经也是拥有主人。他们替狗狗取名为卡纳洛，虽然不知道卡纳洛到底是怎么跑到山上的，但最要紧的还是赶紧带他离开，毕竟这里可是火山，四处充满着危险。于是他们立刻与动物救援机构展开联系，机构也马上派出了一位资深的登山救援者雅奇拉。雅奇拉来到山上之后，为了避免狗狗踏空受伤，他们决定将狗狗安置在一个大背包中，轮流的背它下山，并且在下山之后，雅奇拉也决定将狗狗给带回家。现在卡纳洛已经完全恢复健康，他亲人可爱的个性也立刻被许多人抢着收养，现在的他已经拥有一个幸福的家。看到卡纳洛在山上流浪的生活终于结束了，真的很为他感到高兴了。